首先，趁客人没来之前呢，先切一点东西，流心。好，摆出来。好，这是我们的流心，看到没有？这是我们的流心。好，牛肺，来点葱花，来点牛腩汁。好，大把的手。好。这个是什么？多少钱？15的牛杂米粉。3件套来一点。牛肠、牛肚、牛腩。好。微信收款30元。搞定。